喂，喂，你别扯线，你唔讲喂。朋友三，行数了，是你。朋友三啊，你是安怎买到酒票死等于德国，还搁留伫台湾创啥？你管我人伫倒？你这无人性的小查某，竟然用一款方式糟蹋英辉，你根本就是妖魔转世。你讲有啥物转世？朋友三。假使你继续留伫台湾哦，你的下场我绝对会予你比杨英伟更加凄惨。哎，提钱较要紧，莫阁过遐冤枉。彭玉山，你甲你老爸讲，三天以内爱将我要走路的钱存好势。迄笔钱早就存好啊，即马伫个刑事局，有财产你家己去摕啦。彭玉山，你莫甲我提起，嘛莫甲我多气皮。啊，若无恁爸仔囝下场，绝对会像老天父因阿母共款。彭玉山，你千万爱相信我的决心，甲我的手段。叫文明将钱传好势，若是时间未付，阮是有冤埋因的，伊免阁浪费时间去换钱啊。爱乖乖听话，就安尼。等我讲的话，你嘛已经听到啊！我甲伊威胁，拢嘛是为着钱。安尼，我敢有分寸？安尼，我感觉我的人生哦，加较有希望啊啦。勇啊！你赶紧去将要偷渡的渔船安排好势。三天以后，咱来出发。素兰，我阁有一个问题啊！你真正敢放弃李正贤，就安尼离开台湾？啊，那无是要安怎嘞？顶下正贤出卖我，叫贼偷来撩我。我的心就已经死一半了，而且就像你拄仔所讲的，老本总刷落来，一定会大开杀戒。咱若是继续留伫台湾，伤危险。好，安尼我就完全放心啊！我马上会联络渔船啊。阿忠啊，请我。我才唔肯嘞！我穿那行李，人工你也搞变面，我唔是最危险的。你穿那唔好啊！你马上就危险。好啊啦，咱穿伫个双手套毋是共款，莫讲闹啊啦，咱拢是家己人嘞。啊，一个手，代志怎好过啊啦？阿勇啊，你即款态度，到底是要安怎同舟共济啊？你若继续安尼，连我就会提防你哦。这个行数人真正无人性，小到这款的程度，这真正是。文聪，我心嘛实在，就后悔无将行数人交予你来对付，我更加后悔，我讲的暗号伊，我等于是甘只害死客白客吴高英为三个人性命。正贤，当初你嘛是为着你的计划，你有不得已的苦衷啊。既然什么人也想不到殷素兰，伊会这么无人性。不错，安怎？你也真爱呢。我心情较平静啊，是讲你我莫想主政。唉，即摆上可惜的是，连殷辉也做无不行啊。文聪的计划无法度阁进行啊！不一定，只要邢素兰对我不死心，赶快用离我做事，写邢素兰出来。哎，你赶快要照原来计划是？这当然，而且赶紧进，因为我袂当让邢素兰继续伤害吴哥。多谢你，阿言。但不，文聪，这嘛赶快要照咱之前所讲的，先莫伤害着邢素兰的性命。既然是照原来计划，一切拢听你的。另外，我希望代志结束了后，你会用将阿东押出来，两个做伙出手，接受法律公正的制裁。这点也无问题。代志讲定就好，无恁阁继续留来参详细节，我先来走。阿斌，你别等。去叫三英到安慰伊啊，替你收尾啊。Mm-hmm.
山，玉山，拜托嘞！啊，呾红酒佮套高粱酒，他这无醉一下三暝三日，才奇怪。奇怪，玉山的心情，哪会变到这么害？玉山约我来啊！那你看，醉甲死死昏昏去啊啦！哎，玉山伊哪会醉甲安尼啊？妈咪，我搁拄仔想要问你咧，先甲玉山夫人去休困再讲。哦，玉山，嗯，来，我给你倒水。嗯，玉山啊，哎，哎，好好好，麦克你啊，麦克你嘛。是我唔好啦，啊明明知影玉山伊个心情无好，应该较早过来才对。妈咪，玉山的心情无好，你应该真清楚才对。静贤，伊要替文聪掠林素兰，啊玉山伊烦恼静贤的安危，唔肯回伊出兵，结果因两个就冤家啊。我都知影，伊阁是为着李静贤。明哥啊！你看啦，老文聪哦，甲邢素兰的恩怨已经火烧到这种程度啊，啊连李静贤都聊落去安尼。但玉山哦，对李静贤这尔死脑筋着，我看伊早晚哦，嘛甲伊拖拖落去啦，安尼就有性命危险哦。安尼啦，你今日哦，甲玉山送倒去德国，安尼比较较妥当啦。妈咪，你认为咧？这都要看玉山伊的意思啦。啊，伊若是肯听话，这当然嘛是一个好办法。吃水果，爸，啊，你不是讲有代志要跟我参详，啊是啥物代志啊？方平啊，是安尼啦，但你即马巴肚已经愈来愈大啊，应该爱补身体安泰才对啊。所以我甲丽花参详了，阮拢认为讲哦，你应该搬转来跟阮做伙住，安尼哦，阮比较较好照顾你。是安尼哦，啊，佮有阿嫂，拿以外经验来看。工作若是上无用，是无法度好好安胎哦。所以我和阮爸爸，毋但是希望你能搬过来住尔，我阁希望你能把你的头颅死掉啦。死头颅？凤萍啊，安怎啦？爸，啊，若是讲正文要卖掉，啊是讲清盘破产，那安尼我伫咧生产以前，我是绝对袂阁去找别个头颅啦。也毋过，只要正文有伫个一天，伫咧道义上，我就一定要替文聪甲正贤。暂时甲正文顾好，所以我是绝对袂死头路的啦。方便啊！爸，你先听我讲完啦。啊，若是讲你要叫我搬转来住这件代志，讲实在，我实在是足欢喜的，所以多谢恁的邀请。只要肯搬转来就好啦。哦，爸，丽花，啊，我甲美玲啊，搁有代志啦，啊，无，阮先来走啊。好啦。方便啊，这两天就要搬回来哦。嗯，美玲，那阮阿嫂搬过来住了后，你就爱定定来这耍嘞。我一定的。啊，我先来走。嗯。爸，那呢，你对你的金孙就应较放心啊啦吼。是啥啊？阿母，我俩阵讲是啥？哦，原来就是伫阮细汉后生的公司上班啦，啊，煞做阮大汉后生的顶死的人哦。无恁即马是惊我假是毋？专工拣迄落下班时间来哦。阿母，敢袂当一工莫冤家啊？吼，要来求和的哦。何美玲啊，我甲你讲啦，即马吼，我无可能阁接受玉玲啊，啊，我嘛无可能翻过头吼来接受你啦。啊！你即马敢想讲哦，要来倒贴我永昌哦，已经袂赴啊啦。妈，你是讲对倒去啦？什么？我讲对倒去？我是咧讲恁王家的代志啦。阿母，阮今仔日来嘛是要来讲恁王家的代志呢。哼，你会遐尔啊好心，佫会关心阮王家的代志啊？
敢会你巴肚内底囡仔真正是？妈，莫吵啦，莫乌白牵拖好无？囡仔毋是我的啦。洪明姐，有啥物代志，你直接讲啦。林昌，阮是关心文聪啦。阿姆，文聪即阵嘛实在是真可怜，伊家己一个人孤孤单单住伫个老家，尤其是莫可伊阿母才拄过身，阿英辉是生是死，搁毋知影，所以。廖洪明啊，啊，阮英昌是叫你直接讲，毋是叫你乌白讲呢？你伫遐乌白纠缠阮英辉，你哦较细腻个，我来讲哦。英辉和英顺廖嫂，这是事实啊。啊，廖嫂又搁是安那？什么是生是死，毋知影，敢会遐尔歹命呢？我来讲啦，哎，着爱看谁互掠走啦。啊，若换作是恁两个吼，迄下场一定足凄惨的啦。啊，阮英惠吼生做遐尔啊古锥啦，迄个性吼伊阁天真单纯嘞，啊，袂去共设计啊啦。迄当然嘛是吼种人看种人介意啦。迄着连歹人甲掠去吼，绝对会对伊足好滴。歹势啦，英惠无亲像你讲的遮尔好命，已经互摆脚顶，我糟蹋去啊啦。美玲，哦，你实在愈讲愈超过呢。好，我知啦。一定是你后去，阿英也糟蹋去，啊！你看袂得阮英惠好，所以你就讲阮英惠安怎？我讲的是已经发生的事实。美玲啊，你拄则讲的拢是真的？应该是真的啦。这是邢素兰想出来，要报复文聪的手段。伊叫阿忠做迄款代志的时阵，佫打电话给文聪，所以。所以文聪是亲耳听到，受超过，这受过超过啊啦！林素兰甲白家中啊，一对狗男女哦，一定袂好卖啦！素兰妈，卖只激动啊！林秋，我甲美玲的想法是，即摆应该是予文聪一挂亲情的安慰，上好是归去，叫伊搬转来甲恁做伙住，恁嘛会当加减甲伊照顾。好啦，我即马打电话文聪。打。喂，阿英，什么代志？文聪啊，我拄则在听洪明志啊，甲美玲讲，讲因为迄样糟蹋的代志啦。是安尼啦，我是讲咱一家人哦，真久无坐落开讲啊，应该无用无，干要再等来一撮。我想要倒去看妈，等我代志办妥，我会倒去。你这边的物件拢给你传来。英惠，请你原谅我，暂时我也唔敢去代理的所在，收金银财宝予你，因为我惊我会想要去看你。会想要去揽你，所以我来到这，来到这个我甲你性命结束的所在。我希望你的分别还阁会当聊点的吃，会当听得到我甲你讲的话。英惠，忽然间，我想起来你出世的时阵生做是啥物模样啊？你还会记得无？在你出世的头一天，咱就熟识啊。自从迄个时阵开始，咱的命运就结作伙啊。然后，这二十几年来，坎坎坷坷，咱随人成长，然后，咱搁再一次见面。
总算是结作连理。然后，我又阁亲手甲你送离开这个世间。不管是天、是地，还是什么人的作弄，你的生、你的死，我拢见证了。所以，我更加清楚，你是为着我来到这个世间的。我这阵嘛真清楚，我应该为着你来离开这个世间，去另外一个世界，甲你继续作伴。也毋过暂时先请你等我几工啊，请你好好啊先陪伴爸爸妈妈，啊，佮有咱的小总统。等我替恁报仇了后，我会随过去甲恁团圆。我相信到时阵，恁就会看得到我的笑容了。因为期待佮甲你相会迄一日。三，你家己的身体什么款的状况？你家己敢唔知影？饮红酒就已经真唔好啊！你搁含高粱酒做伙饮，敢讲你无想要活落去啊？是无？我即马无闲听你解释，我要出去啊。小三，你要去找妈阿敏是无？伊拄则已经来过啊，伊讲对你真歹势。这话伊家己会甲我讲。对啦，尹素兰有敲电话来找你。伊叫你爱甲钱存好，啊，若无就要对咱下手啦。伊敢若讲安尼尔？我是无咧惊伊，啊，若是你家己，就要看事办事。林公啊，你看啦，啊，邢素兰迄百货，竟然看到小夫人家来安尼，咱看伊毕竟什么时阵会当摕回来啊？啊，若是会当摕回来哦，咱就紧来给你小查某啦。伊若早一天离开台湾哦，咱就早一天安心嘛。伊虽然竟然安尼设计老文聪，互伊亲手害死应辉，这款手段已经袂用算是报复，甚至嘛袂用讲是报仇，这根本就是心理变态的行为嘛！邢素兰即摆已经变作大家敌人啊，我认为咱应该联合起来对付伊。九三，啊，你想啥物啊？我是想讲，这嘛表示邢素兰比咱原本想的更加危险。所以我更加袂放心，予静恒替劳文聪去对付邢素兰啊！阿敏啊，你敢明替我去劝静恒一下啊？我哪有啥物立场去劝静恒啊？你若认为必要，你劝伊就好啊啦。啊，不过我为着这件代志已经甲伊冤过一届啊，你也是毋知影。讲老实话啦，即摆不管是警方还是啥物人，若是无人赶紧抓着邢素兰。都唔知影有偌济无辜的人爱牺牲啊，所以正系伊愿意站出来，我也是真赞成的。那呢，你都愿意冒性命的危险，你这算啥朋友啊？那是文聪甲正贤愿意，而且因的计划冇需要我斗相共的所在，我绝对会甲因并肩作战的，这都是我做朋友的方式。这是文聪回来。文聪啊，紧点，紧点。文聪，哎呀，妈，歹势，才唔才过来。你搁知影讲啥话？啊，你是不想那不甲即阵才回来啦？妈妈拄则哦，坐伫遐等你等到困去安尼。是讲哦，你都失去你的养爸母，心情无好啦。啊，不管我怎样吼，妈妈都一定会等到你回来，好，我甲你安慰一下啦。妈，
你著知影文聪的心情无好，你著安慰就好啊，莫一见面就咱碎碎念念袂煞嘛。哎呀，不要紧啦，有妈妈的关心才是上解幸福的。看妈要安怎念，我拢会当接受。都对咪，安尼毋才是妈妈的乖囝。文聪啊，无想到遐济啊，坐下再佫讲啊。上料想袂到啦，啊！这几天吼，才看到阿太囡仔母安尼活跳跳啦，啊！谁知会去拄到这款不幸的代志啦？是讲文聪啊，你唔通阁伤心啊啦，啊嘛千万唔代袂用失志呢。啊，上无吼，你身躯边啊，阁妈妈啊，恁阿兄，永远会安尼支持你啦。放心啦，我会赶紧振作起来，我阁有做些代志还袂去完成的。一定要看到刑诉人这只妖精啊，得到报应。讲到这个刑诉人哦，实在有够无天良的啦！我吼一定要逐天安尼烧香哦，甲纠缠啊纠缠，互伊死无葬身之地啦！是讲文聪啊，还有英辉的消息无？好啦，英辉，你放心，我会想办法把英辉救出来。英辉哦，去拄到这款不幸的代志哦。已经有够悲惨啊！呢，啊，伊心肝内痛苦，一定比任何人搁较济啊！啊，你是千万唔通甲气嫌呢，啊，若无吼，伊就一定活袂落去的啦。啊，我袂气嫌因为啦，因为是我一世人上心爱的人，从今以后。我袂让伊阁受着任何的委屈啦。搭过去就过去啊，等燕辉回来哦，恁就当重新开始啊，嗯。啊，是讲即摆吼，也无人陪伴你，身躯边甲你照顾，安尼要怎用的啦？啊，无妈妈看吼，你过去吼搬转来厝会住，啊，咱安尼嘛会用互相照顾啊。免啦，妈，我搬转来厝恁住，较无方便啊。哦，戆囡仔嘞，啊，倒来家己厝内面，哪有啥物无方便呐？你唔搬倒来，妈妈才袂放心呐。我真搁咧办阮养爸母的后事的，我总袂当甲灵堂设倒来咱王家，踮伫王家酒店啊。但你安尼讲嘛是有理啦。虽然讲哦，咱王家甲老家遐尼啊亲，啊，毕竟毋是共种的啊。啊，若照这礼数吼，啊，大姨娘啊，我的后事，我嘛是应该尽淡薄仔心。啊，无安尼啦。妈妈带你回来老家陪伴你，也是煞甲你斗相共啊。既然你这么不放心，无用啊，我留踮在这。啊，若要搬动的代志，以后再搁讲啦。文聪啊，我的心情也无好啦，啊，无我来买酒，咱两个兄弟好好饮一杯。玉山。看到我，敢有这么解药？老实讲，因为咱拄才才冤家，我想袂到你这么紧就来看我。阿炳啊，已经跟我讲，因为过生的代志，一切情形我拢了解啊。所以玉山，你即摆应该能体谅我的心情，会支持我帮助文聪去对付黄素兰，对无？唔对。因为死法是代表刑诉人更加残忍嘛，所以我更加袂放心，予你去冒险。玉山，这件代事我已经决定啊，你无必要再苛刻我。是安怎？你拢唔肯听我的苛刻？你敢知影你安尼冒险？我的心肝内有偌惊呀！玉山，我一直拢知你对我好，啊，不过你可能唔知影。其实我心肝内嘛真惊伊啊，看嘛会惊死。啊，不过这个代志，袂用因为惊都唔去做。所以老实讲，我心肝内压力嘛真大。啊，不过我即摆需要是，你这位好朋友给我搁较大个支持，唔是给我搁较大个压力。好，我承认我讲袂赢你，我也无想要搁甲你冤家，所以。所以你自己保重。玉山。
我知道你所做的一切都是有我好，我也只用心而已。可能是我上世人欠撇就太多，这世人爱行伊，啊，若我欠你，希望后世人我有才调用行你。现在心情我可以了解，但还有一件事情，我这个做阿兄的，我必须要提醒你，但因为现在在行素兰的手头，就算说你要替你用父母报仇，你也一定要等燕惠平安倒回来，才可以找行素兰下手，也如果到时行素兰要死，他是一定会拖燕惠做伴。因为已经死了。谁跟你讲的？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一定是向素兰变鬼，伊超工办好什么大事的对吗？你确定一个好不好？你想要甲妈查好清清楚，妈照顾过了十年。失去英清，伊心情啊无法度平静落来。你唔通让妈知影，因为已经死了无？你确定？因为已经死啊？我到这种也唔敢相信讲，是我亲手甲因为做掉。英雄的家庭甲讲，你甲因为走得煞。你甘愿要幸福我，我照伊要求的。我想要用我这条命甲行素来命赔，我无论安怎爱甲燕惠救回来，我真正想袂到，我一时失格查，我丢掉行素来的干戈。我后来想通了，我是该死无毋对，也毋过我袂当比行素兰较早死，我为燕惠，还佫为着我养爸母报仇。行素兰这只妖精，伊中毒的手段已经无在我之下，我真正毋敢想讲，我继续佮伊扯拼落去，我到底会赢会输？就准讲是我拼赢，我原来自我了断，结束我最后的一生。我在生的时阵，我拖累着燕惠，甲我养爸母吃苦受罪。我希望我煞落个踮伫个九泉之下。我会当好好养好我的养爸母，我会当好好照顾燕惠，我会当永远拢莫甲因拆分开。文聪，我要哪会当目睭金金，看家己的亲小弟去死，煞毋管。你不甘吗？搁忍受一摆失去燕惠的痛苦，你煞忍心再入去？你是要妈妈白发人送黑发人是无？阿爷，我这个小孩罪孽太沉重了。
就算讲所有人肯原谅我，就算讲法律肯给我一条活路走，我绝对袂放我家己煞，先有到头，终有报。阿拉无，受无天理。哎呀，我活的是加艰苦的，只有死，我才会当解脱。我求你，先转我好无？好，我答应，我什么拢答应你。哎呀，我真唯一袂当放心的，就是妈妈，伊的红衫，今日。随影随影离开，到最后，就只剩你陪伴在伊的身躯边。我真正深深体会到，自幼有你亲不待的悲哀。我袂当陪妈妈到老，送伊上山头。我顶多爱让妈妈为我这个不好囝来伤心流目屎。哎呀，算了。妈都爱妈，你给照顾啊，文聪。我知影我今摆讲啥，拢无当阻止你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会好啊，由我妈妈到老。你这里安心，去做刑诉人报仇。文聪。你一世人已经袂赴挽回啊，所以我希望你后世人会当好好做人，咱阁会当做亲兄弟。我这个不好子孙，甲王家的祖先写面子啊！我请你原谅我，这边有可能是我最后一遍跪在你的面头前上香。爸，我真紧会当你的面，甲你磕头赔罪认错。我希望你会当保庇我。亲手把刑诉人这只妖精收起来，我惦着要离开这世间之前，要当做一件好代志。你是不是搁在想正贤？我就烦恼刑诉人会对伊不利，嘛就想要靠劝伊带咱去德国啊。啊，不过若是一到德国，正贤就会发现皮尤失踪啊，我实在不知道要对伊交代。乔三，这点你根本就无需要烦恼，你好心安排周皮尤去德国静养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是周碧玉伊家己选择要避起来，无想要见任何一个人。正贤伊若是明事理，伊应该袂怪你才对。就算讲正贤无怪我，啊，不过碧玉伊离乡背井，
一个人无依无我，伫个德国是要哪生活？我一定赶紧找到庇护才会用的啦。爸爸只是照周庇的意思，派人协助伊去伊想要去的所在，过新的生活。假使讲伊的日子若是过袂落去，伊就会甲我的人联络。即马既然无联络，就表示讲一切拢无问题啦。啊，若是讲伊人伫个什么所在，爸爸嘛要照约束，袂用去过问。只要周碧玉，伊永远卖阁出现。安尼，你甲正贤两个人的感情，就能顺顺利利稳定落来。爸爸即马上惊的就是，周碧玉伊若是无照约束，主动甲李正贤联络，那安尼我所有的苦心安排，就拢变作是白费心机啊。玉山，你即马无需要阁为着周碧玉的代志，阁浪费精神。你即马应该所做诶，是赶紧苦劝李正贤，甲咱做伙去德国避风头。正贤即马全心全意要替刘文聪对付尹素兰，恐惊就是我讲句较济嘛无效。人讲一步克一步啦，你是爸爸的克星，也毋过你一拄到李正贤，你就输啊。爸爸就替你走一撮，好好去苦劝正贤。哎呦，正贤呐，阿廖正贤进得出院，要事先敲一通电话阿姨，阿姨会当去接你啊。医生讲哦，爱搁待伊观察两天，是正贤坚持要出院，医生不得才带。哎呦，正贤呐，你是内伤嘞，迄哪看会出来啦？你是安怎大猪大意就办出院啊？较紧较紧，阿姨带你来病院吼，搁加待两天。阿姨，你莫听美玲话白讲，其实医生讲哦，我内伤已经无啥物要紧，只要按时食药啊，等伊病复诊都无问题。快赶紧回来，是因为厝的阿姨在搞订补，我食较好，当然嘛好起来，便宜食闹汤比。哈哈，迄别项我都唔敢讲啊！你身体虚，若是要订补吼，包伫咧阿姨的身上，保证过袂几工哦，你一定是活跳跳啦。妈，谢谢。李玲，啊，你已经请半工的假，时间到，你是公司管人事的行政经理，爱回去，别安尼浪费，爱做一个好榜样，互阮感觉。我知啦，我紧回去上班，莫伫遮顾人啦。你看美玲啊，已经做行政经理，管这么侪人，搁这么还囡仔性，你莫参伊计较啦。你赶紧去楼顶吼，啊，身躯洗洗咧，将遐水气吼，啊，做一拢给洗掉。我加等下订好吼，再给你捧起来。多谢阿姨。没啦，没啦。哎呦，我这衫伫咧病院穿过吼，迄难免细菌会较侪，我得来好好洗洗，啊，给消毒一下。平哥，你看，有水吧？你一定爱每一遍换一摆衫，都要问一摆是无？啊，当然，食饭食过嘛，先去吃。啊，咱一天三顿吼，加宵夜都爱食四顿，都爱食四遍啊呢。啊，人一天嘛才换一遍尔。你讲啦，我哪有水吧？你点才慢慢仔讲，我家己去就好。不，啊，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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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当，我知影讲你成功来一定是讲我足水的，人我拢有听到啦。爸，你是不是要病院找正贤？我唔对。拄只正贤卡手机啊，给我，讲已经出院，转去厝的啊。嗯，袂歹。伊阁真捌礼数，知影先卡电话来，甲报告一声，无下白走一撮。爸，正贤是好心卡电话来通知，唔是要给你报告啦。你这款就是跟上大的心态哦，我实在袂放心的。我看，我也是跟你做伙靠近正贤，跟咱转去德国才会用的。好啦好啦，阿达咱吼一家伙就是爱讲心嘛，咱三支嘴哦，安尼火力全开吼，我跟你讲，你个正贤啊吼，绝对挡袂牢，乖乖点头答应。拜托的好不？咱是要靠近正贤，唔是要找伊冤家啦。啊，你免地气啊啦，后面你乱讲话，我了正贤生气。哎，玉山啊，你可能是无见识，你看阿姨这支嘴哦，哎，我这万灵的呢，我咧骂人的时阵，袂输敢那加刀同款来，袂输敢那机关枪同款紧的。要唔过吼，我咧讲好听话时阵哦，迄袂输敢那比同款甜啦。大姐，阮苹果常常咧听，伊想了解啦，对不？对，玉山，你验票阿姨吼，虽然讲三百九有寸啦，要唔过有一挂八卦的话，咱讲袂出嘴。伊顶多是上内行的。让他回去做一下公关，交陪一下也好。
哎，对啦对啦，阿达吼，我这个嘴吼，哎，这天生的一流的公关的人才呢，那是阮平哥上了计划啦。阿达，恁啥物唔敢讲啊，拢交我来讲就好，哈。玉山，你若是去哦，有一个话有你在场，爸爸无方便开嘴啊，所以你咧厝里等阮的好消息就好。对啦，安娜，阿达，我们这神雕侠侣出马吼，绝对透懂。过来。小三，爸爸任何代志拢愿意为你做，你嘛要听爸爸的话，别搁饮酒，知影无？知啦。几点啊？啊，妈妈在吼，妈已经要转来。讲到这英雄实在真害啦！啊，做阿兄的人吼，佫拖小弟啊，饮遐尔啊侪酒，安尼身体是怕歹的。妈，你莫怪阿兄了，是我个人心情无好，饮遮尔啊多，我先来走。对了，妈。以后我无伫你身躯边，你家己要好好保重。